的阔鱼丑得千奇百怪，海里的阔鱼美得五彩斑斓。叶阳是海阔鱼的一种，体长只有5毫米，样子非常可爱，黑黑的豆豆眼，萌萌的触角，还有2坨腮红，让它们看起来就像一只小绵羊，所以又叫小绵羊海阔鱼。叶阳是地球上少数可以进行光合作用的动物。刚出生的叶阳是透明的，但当它们吃完海藻后，海藻的叶绿素会被转化到叶阳体内，然后它们就可以进行光合作用了。这种不可思议的吞噬和利用能力，让叶阳在食物短缺的时候，就可以利用光合作用为自己制造养分，每天也不用吃东西，晒晒太阳就可以存活下来。但就是不能一劳永逸，叶绿体想要进行光合作用，还需要各种不同的蛋白，而叶阳自己无法合成这么多不同的蛋白。随着蛋白的不断消耗，叶阳间隔几天就要再去吃海藻，补充新的蛋白和叶绿体，来保证自己的生存和成长。